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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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子吃，2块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给个吃的，给个吃的，走，哪里？吃的。2块买包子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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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2块买包子吃，多少钱一斤？2块钱一斤吧。2块，老板你要是不是？全部要了，他说。全部要啊。我帮你看称啊，老板，我帮你看称。我看。看不看也有事的。啊？你不看也是没有事。不看也没事啊。11斤。啊？11斤。11斤，1得170啊。11斤170。多少钱？10斤20块，22块钱。哦，22块钱。阿姨，你们这里叫什么地方？这里叫南山22哦，是不是？老板娘，我给了啊。哎呀，刚才是不是你给了我1块钱？你怎么这么好？哎呦，我看这1块钱不用了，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。算了吧，1块钱。还给你啊，谢谢你这份爱心。阿姨，你看我变个魔术，你看啊，你看我这头发，我是出来结交一个善缘啊，看我在我难处的时候、落魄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同情我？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来，老板娘给个红包啊，让这个阿姨今天开心一下，来收着，好人一生平安，收着啊，不用，收着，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好人是有好报的啊，是不是？来，再拿我们的底片过来，这个是我们自己的一个洗发水，拿回去用，没有开过的这个去屑洗发水，它里面有艾叶、山茶籽、辣木籽、侧柏叶啊。这款洗发水1瓶是1斤，然后洗出来头发又顺滑啊，去油去屑，有这种情况的啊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直接去用。如果在外面全国统一价79块钱1瓶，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，直接给大家发2瓶39块9，收到货先试用1瓶。如果像阿姨说的那样好用，咱们留下来；不好用，直接给我退啊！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啊。来，这个是一个膏药，有腰痛什么的可以贴啊，送给你了。不要了。收着，没关系的啊。好人一生平安啊！祝您健康长寿，天天生意兴隆，好不好？啊，来再送袋米给阿姨，这个米没关系的，好，今天也是个缘分啊，开不开心？开心是吧？啊，你不知道不认得我吗？认不认识我？初次见面肯定不认识。初次见面不认识啊，行啊，那谢谢你了，再见，哎呀，我没时间帮你忙了，哎呀，我卖东西，走开。阿姨能帮我个小忙，借我2块钱坐公交车吗？我是外地过来的，要去那个从化那边。
2块钱啊哦， ，2块钱坐车啊？对对对，坐去哪里啊？2块钱啊？够吗？2块钱能坐车吗？可以了，够了。我等一下再向其他人借几块钱，谢谢你啊，阿姨啊。不用。阿姨，我要去从化那边，您可以借几块钱给我吗？没有2块钱也可以。我没有，没有啊。我有钱，70多岁了就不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吗？没有啊。2块钱就有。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坐车吗？没有啊，老太婆的来。阿姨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吗？啊？借我几块钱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，阿姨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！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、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、几万人，阿姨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！我只是把我吃过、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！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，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。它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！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！我也阿姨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。我今天自己拿出一瓶，兄弟们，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。很多兄弟们，阿姨，我相信你啊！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姨的头像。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哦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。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染你取光阿姨就可以了啊。阿姨，你好，刚才借你2块钱啊，过来还给你了。好。你不是说搭车回去的吗？没有，跟你开个玩笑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的。就是看我困难的时候，谁愿意帮助我？ 2块钱。对，所以跟阿姨还是有一个缘分。哇，谢谢你了，龚阿姨。这个菜是这么多菜啊？是啊。哦，翻过来的。我是自己种的。自己种这么多菜？都没什么事做上了，年纪大了。哦。种菜。这样子的。是啊，去打工人家又没人收。这个菜多少钱一斤呢？这个3块钱，那菜斤6块钱。嗯，3块钱。装不装起来？这个3块，那个4块是吧？这个嘞？这个2块5给2块钱。好，全部装起来。3块来。3块5，35啊，28了，这里。啊，35啊，这里算你30，那里65，啊，再加这里6块5， 71，我就不会算，是吧？6块5，71块5嘛，对不对？行了，行了，啊，来，哎呀，懒得那个，我让你早点回去。21、60、76块钱。86、106啊，106称啊，算10块啊，115吧。来，阿姨。我找你多少啊？阿姨，不找了，几块钱不找了。不找我，多少就多少啦。算了，不用找了啊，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。啊？你也帮了我，我也帮一下你，让你早点回去，今天收摊，好不好？来，再送个红包，大吉大利。我说吉祥。不行，我们再给你收钱没事的。来，收着啊，不用啊，平安吉祥啊，好不好？那再送一瓶这个身体乳，那这个没有冻的，阿姨送给你。你用给我啊？对，送给你啊，早点回去啊。哎呦，你帮我买了那么多菜，收了钱就是。阿姨，我是出来卖这个榨菜的，榨菜拿回去吃啊。哎呀，那么多东西啊，那个。没事啊，这菜，这个菜我放这里放2分钟，等一下我过来拿啊。前面还有一点菜没拿完。好，再见啊。哎呀，啊，哎呀，不行啊，那个。没事，没关系的啊。
那谢谢你老公啊，那么多东西啊，我卖菜给你，你帮了我还有那么多东西啊。人间烟火风情万种，简单是真，平淡是福。天远山岗，处处是家，随遇而安，情意浓浓。人间烟火，快乐如风，家常便饭，让人心动。城市乡村，行色匆匆，老友新朋今友齐相逢。人间烟火风情万种，简单是真，平淡是福。天远山岗，处处是家，随遇而安，情意浓浓。人间烟火，快乐如风，家常便饭，让人心动。城市乡村，行色匆匆，老友新朋今友齐相逢。怎么有钱呢？老没有钱哎呦，他说能帮个忙吗？帮什么忙？我要去外省湖南那边，借我几块钱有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去外省那边借我几块钱有没有？一点点都没卖到，怎么有钱呢？老没有钱哎呦，他说能借我几块钱吗？我去外省。我没有钱呐。没有钱。你要多少？阿姨，啊？能借我几块钱吗？有多少？要多少你要几多？5块钱就可以了。5块钱来，送给你5块钱的。啊？5块钱就送给你啊。刚好有5块钱。刚好有5块钱。哎呀。你怎么这么好嘞？啊，有外地的嘛，外地没钱的，5块就5块了，送给你了。5块就5块送给我。好啊。那谢谢你了。不用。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够了。都到这个了。对，我去找老乡，再向我老乡要钱。哦，5块不够吧？啊？5块够不够？够了，谢谢你啊。不用。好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。好的，走了。阿姨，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，阿姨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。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嘛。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几万人，阿姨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。我只是把我吃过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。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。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姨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，我今天自己拿出一瓶，兄弟们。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，很多兄弟们，阿姨，我相信你啊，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姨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哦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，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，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姨就可以了啊。喂。现在的菜不是很少了吗？哪个？现在我看很多人都没有菜卖了，你还有这么多菜啊？我种菜的。你种菜的？自己种的？自己种的。这个空这个多少钱一斤？我买3块钱的，不是好贵啊。3块钱。现在肥料贵啊。现在肥料贵啊？那个肥料啊。阿姨你怎么这么好？你认识我吗？不认识是不是？不认识，那你还借5块钱给我？借有没有？我给你啊。给我，不用了。刚才我遇到我朋友了，你这个我叫他过来了。没事没事，还给你，有借有还嘛，是不是？再借不难。下次如果有需要帮助，还是过来找你借钱。不用啊，真的不用了。我外省回家嘅。对呀，要回家了。来，拿秤来。拿秤。拿秤啊。啊，全部帮你要了。3点钟就起床啊。3点钟就起床啊？哦。
这几方那也不容易。是啊，不容易的。哦，种了多少地啊？1亩地啊。用这个装了称了再那个再说，先称了它，算7斤。哎，多少钱？啊，21块5是吧？我算一下啊。3块，干爹要不要？也是你的，我的你的都要了。3块钱1斤。3块1斤，多少钱？29是不是？好，加29， 92块钱，92，来92，8块钱不找了，不找了，不用你找了，你刚才也好，是不是？不认得我也给我那么多老人家，来老人家再送你一个红包。哦，那么好吧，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。谢谢了。这个用东西装起来吧，有没有东西？有啊有啊。啊，是回去煲汤吗？煲汤的可以啊。可以啊，送些榨菜回去吃。榨菜，福田榨菜，我在那个视频上面，在市场卖1块钱一包，放在视频店链接。这种很好吃的。很好吃的啊。我知道。卖1块钱一包的，放在下方链接，拍20包送30包，到手50包，相当于4毛钱一包啊。这个福田榨菜，好的，非常好啊，送给阿姨了。谢谢不啦。谢，这样子吧，阿姨，那小孩养菜我放这里先，然后我等一下我开车过来，好，在这里先。才能找你前行。可能夕阳沉头上有人誓言风帆，可能要去到哪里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明天在梦时辰。可能柜里有一窗为你迷茫片灯，可能在湖人桃源能杨柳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武当山道上无人虔诚坦荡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轮，买一碗粥都买不到啊！大叔，我是外地人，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那个大姨过来，我几岁？哦，没有啊。好，阿姨啊，能帮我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我是外地的，来这里找朋友没找到。借你2块钱。啊，有没有？你有2块钱再卖。想去坐公交车。这个阿姨人蛮好的。2块钱我都没有。看有没有咯？那个公交车可以北卖算的。啊。哦。2块钱发。好。那我拿走了，谢谢你了。找了。好，我要8块钱，我问一下那个阿姨有没有。3块钱1斤卖给你。阿姨能借我几？没有啊。哦，阿姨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没有啊。哦，阿姨啊，能帮个忙借我几块钱坐车吗？2块钱。我都没有钱的。没有钱啊。哎，我微信的。哦，打扰了啊，阿婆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姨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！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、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、几万人，阿姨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！我只是把我吃过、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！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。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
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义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。我今天自己拿出一瓶，兄弟们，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。很多兄弟们，阿义，我相信你啊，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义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哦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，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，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-3天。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义就可以了啊。我叫我老板娘来了，老婆，刚才借你2块钱还给你的，不是完了？要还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拿，是不是？你说没有钱？我现在老板娘过来了，有钱了，啊，拿个袋子，算5斤，好吧？是5斤啊，算2块钱给你，啊，弄2块钱多，好吧？我们有称的啊，不要称了，这里算2块钱，好吧？这里10块钱行不行？行，行了，这阿婆太好说话了啊！来，你看，一下子全部帮你要了啊！阿婆，你多大年纪了？多大年纪？啊85了。85了。你这个卖这么便宜，怎么刚才还借2块钱给我？哎呀，我这么便宜，我借2块钱的呢。啊，2块钱买不到什么东西的，买一碗粥都买不到啊。这样子啊，来，不找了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开不开心？生日快我找翻8块给你。不找，不用找了。对呀，你便宜卖给我了，是不是？那个多少钱不？10块钱啊，我再给10块钱给你。来，再给10块给你。我太阳晒干。自己晒的。自己晒的。这个黏膜好，来再送个红包给你。等于弄个红包给我。啊。哇，那么好啊，开不开心？这开心了这。早点回去啊，婆啊！下楼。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阿婆心态很好，真的是。啊，再见，阿婆。啊，不是。不让我魂魄随风飘飞，我的爱浓浓将你包围，来世相依偎。就开了我。阿姨，我冇钱借给你呀？没有啊。没有。帮个忙嘛，借我3块钱。没有啊。下次我过来还给你嘛。冇啊，冇3分之呀。没有啊，能帮个忙借我2块钱吗？不行啊，我没有啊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没有啊。都没有开。阿姨能帮个忙借我2块3块吗？我不要家产用谢谢。阿姨能帮个忙吗？借我2块3块有没有？没有。都没有啊。2蚊就多冇。能帮忙吗？阿姨，啊？帮忙干嘛？借我2-3块钱，我搭个车。借2-3块钱，你咁大个男人借钱不得人。对呀，人都有困难的时候嘛。就开了我。阿姨，您可以帮个忙，借我2-3块钱吗2块钱就有。有啊。哦，那谢谢你啊。哦，你在这里卖这个鸡蛋。对。哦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等一下啊。哦，可以。哦，这老板在买这个鸡蛋是吧？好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啊，阿姨还在这里啊。结交有缘人啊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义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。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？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几万人，阿义开个播2-3个人在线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。我只是把我吃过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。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，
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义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，我今天自己拿出一瓶，兄弟们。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，很多兄弟们，阿义，我相信你啊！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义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哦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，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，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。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义就可以了啊。哎呀，我碰到我老乡了，这3块钱不用了，还给你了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鸡蛋是你的，多少钱一斤？还是多少钱一个？10块钱一斤呢。哎呀，反正我那里也需要，你今天全部卖给我。啊，早点回去，我全部帮你要了的。啊。有过梦想，才能叫做青春。11斤呢？11斤，就110块钱，是不是？哎，我给钱哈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不是，反正这个我需要嘛。刚才你也在我有难处的时候帮了我，来，阿姨，是吧？110块钱，那可以回去了。阿姨，你人也这么好。我这里再送个红包给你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，健康长寿啊！哇，今天有鸡蛋吃了，这么多鸡蛋啊！这个阿姨人真的很好，在我有难处的时候一下又帮助了我。3块钱她说无所谓，哎呀，不然没这3块钱我还真的不行啊！哎，这个也是我的吧？啊，我忘记了。阿姨，握个手好不好？今天开心吗？开心，开心啊！走了，啊，再见，哎。可能瑰丽有一串微阴迷茫天灯，可能在湖南草原有杨柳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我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轮。一直卖掉了，给兄弟。这个菜能不能赊2块钱给我？到时候把瓶子卖了给你。不要，走了。阿姨，这个菜能不能赊2块钱给我？到时候这个菜能赊2块钱给我，到时候把瓶子卖了给你，好不好？这个龙眼给我吃啊，谢谢你啊，谢谢阿姨，好，谢谢你，好像这样我差2块钱买盐啊，差点菜，差2块钱买盐，可不可以给2块钱？给2块钱给你啊，对，啊，给我，谢谢你啊。买盐，我要2块钱买，谢谢，不是，对了，好，您这个怎么卖？5块钱，好，这个给我，哦，可以，这2块钱嘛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2块钱，到时候把瓶子卖了给你了。哎呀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2块钱，啊，2块钱有吗？这2块钱，阿姨，这2块钱可以吗？有。结交有缘人呐，我也4年了。我看到有很多说阿义，你不要带货啊，带货我就不帮你点赞了啊！兄弟姐妹，我也太难了吧！那些人家那些大网红、大明星，你们使劲的买哦，直播间10几万人、几万人，阿义开个播2、3个人在线，
真的是太难了，兄弟们！我只是把我吃过用过的东西推荐给大家，就比如说这款洗发水啊，真正的好用，是我朋友家自己做的啊。我今天来到了源头工厂，我朋友家的，然后他卖到专门卖美发店，他是89块钱一支，这个线上没有卖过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回馈一下我的粉丝，你能不能优惠一点？一瓶他给我39块9，兄弟们啊，我也阿义经常在外面结交有缘人，是不是？我也要感谢一下我的粉丝对我的支持，我今天自己拿出一瓶，兄弟们直接39块9给你们发2瓶。很多兄弟们，阿义，我相信你啊，怎么购买？兄弟们，点阿义的头像，再点商品橱窗，点这个店铺啊，然后您进去之后往上面滑，就能找到这款洗发水。如果你有头皮屑、头痒而且头油的兄弟们，你直接去用2、3天，如果不是我说的那样，你直接给我砸了，直接退给我，兄弟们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润肺险，你容忍你取关阿义就可以了啊。哎呀，5块钱一斤，哎呀，可以尝一个吗？哎呀，好吃好吃。哎呀，今天出来比较急，忘记带钱了，明天给钱给你，可不可以？那你帮我称2斤啊，明天过来给钱给你啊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那你认不认识我？不认识我，那你税给我。我认识呀，没钱的怎么给你呀？你在哪里住？啊？你在哪里住？我在村里面，在村里面。对呀，在村里面。你。没有啊，没带，今天手机都没带。自己种的无所谓。阿姨，你也ซื้点菜给我，行不行？不给啊。这样子啊？没钱的。嗯，阿姨你好，真的好善良，好善良。反正这里种的。这样吧，等一下，我拿过来给你。我拿过来给你。你这么好心，我怎么能让你失望呢？我不是找个老乡拿过来给你。啊，等一下啊，好，拿过来给你。阿姨，哎呀，钱拿过来了，10块钱，10块钱是吧？哎呀，谢谢。这样吧，这个你干脆我常要了，你卖给我。哎呀，阿姨人真的是太善良了。我说拿钱过来给你，那我万一我不来了呢？不来那就亏了10块钱啊！真的是太好了，太好了。5块钱就算了吧，不找了，不用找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么善良，那5块钱我们年轻人不用你找了，真的，给你买水喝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没关系，5块钱你收着。还有个是，我刚才我在那个对面那个拔火罐那里看到有一个那个流纳，是不是有个流纳汉在这里向你们讨钱啊？今天是不是有个流纳汉向你讨钱？他们我有2块钱买就说我看到了，看你这么好。在哪里看到？我站在那边吗？我在那边看到，看你真的好善良啊！对，你2块钱，阿姨啊，我有一个才艺，就是说我会一些才艺啊，我变个魔术给你看一下。对呀，我会变一个魔术，不会吓到你的，你放心。啊。刚才那个人像不像我？是不是这样子来的？他是不是这样子？是呀，第一次我过来向你要了2块钱，是不是？第二次我说没带钱，我说跟你赊2斤，你又给了我。刚才那个是你呀？对，刚才那个人就是我。有这个善心，我也报答一下您。就是说，在我困难的时候，您帮助了我啊，所以这个是必须要的。来，你拿着，这是我一点心意，能深深的感到你是发自内心的善良，知不知道？是您的好心帮助了我一个有需要的人啊！对，不好意思呀。祝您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啊！我先走了，拿着啊，是我一点心意啊。
啊，阿姨。啊只因我曾许下承诺。